为什么你可以这样还可以自拍啊？你一直有在练哦。啊，我今天年底之后就完全没练了，然后就胖了6公斤了。没用力啊！干超过。卧推可以推多少啊？用力啊！我们这边没有卧推那种。很小，其实还可以再更小啊。蛮可爱的。我觉得全身的时候卧推可以推到90所以戴在头上，你还要自己按哦。没有，你就打，要这样。那个是防水哦。对啊。